60类。冰块倒入雪克杯，加入香浓奶茶，搅拌均匀后，再加上超 Q 弹的珍珠，最后顺着漏斗装进玻璃杯里，一杯好喝的珍珠奶茶上桌。但发现了吗？装奶茶的杯子竟然是灯泡形状。3杯。超特殊的灯泡珍珠奶茶一上桌，小女孩迫不及待的赶快插下吸管，大口大口的喝。有别于传统珍奶，灯泡珍奶造型更是超吸睛，但想喝可得等上快2个小时。值得啊！怎么说？因为很好喝，真的，而且珍珠好 Q 哦，真的，跟你一般喝过的口感上吗？口感上吗？它茶香比较重，还2个小时。也很好喝啊，蛮值得的。原来这特殊的造型是老板在国外旅游时偶然发现的，发现造型超抢眼，因此特地引进台湾。我是用了一些黑糖部分呢，然后就把珍珠包裹起来，让你珍珠的嚼感很 Q 弹以外呢，然后又有产生的黑糖的香味，然后搭配了一些香浓的奶茶之后呢，让味道能够更香醇。不让台南的小鲜肉奶茶专美于前，灯泡珍珠奶成了宜兰的一大特色。爱喝饮料的民众，下回经过可别错过。